水利乡也发生了真济灾情，除了溪水涨大水，一个土石流，让真济所在交通来断去，较低地区更是出现做大水的状况。关注科学化上东中市，伫咧结束信义乡的抗灾了后，亲自来到水利乡公所的灾害应变中心，关心了解着灾情，并且向乡亲来保证县府会继续协助各乡镇公所进行救灾。关注柯秀华来到水利乡公所灾害应变中心，了解水利乡灾情现况后，首先感谢乡长叶炳峰以及公所主管员工坚守工作职位，并向乡亲保证管护持续协助各乡镇公所进行救灾中。但是因为这个不只是南投县的整体的灾情，是全国的灾情，所以没有办法说跨乡镇啊，或者是说跨县市的资源可能都有些难度了，因为大家都在忙着自己各个县市里头的一个救灾工作，所以这些机具的调度可能跟人员的调度会比较相对性的会难度会比较高。那没有关系，我们会尽量的跟公所这边来配合。真的灾情太多了，要讲哦也太长了啊。我们现在跟县长报告，我们只能说抓紧时间啊，把所有的灾情哈、啊、跟一些我们乡民所交通出入的问题哈，赶快解决。也感谢县长跟我们国军兄弟哈来支援哈。水利乡除了各村发生大大小小灾情，公所持续推动救灾以外，上个乡长叶明峰烦恼的是民生桥中建中的北华码头遭受被大水冲刷破堤危险。社局这边哈来协助，来打咱到打咱马上瓜哈，来巩固咱的桥墩哈。让它的水量哈、哦、不至于影响到我们那个水里是我们的桥墩的安全哈、哦。那万一如果冲破的话，我们水里这样哈、哦、就比较危险啊，会危害到我们乡民的安全哈、哦。水里溪不断的惊人水势，其实将清水公园边啊溪底便都完全冲掉。为此，水里乡长叶炳峰宣布，这礼拜周末的水里小水节将暂停举办。因为台风的关系。玩水节，我们的水源哦，都取自于我们水里溪的水哈、哦。因为天气的关系啊，我们在这个礼拜六、礼拜天哈、哦、啊，就暂停来举办啊。在这里顺便跟我们所有我们的乡亲来说一个抱歉。水利乡受到风台大水影响，造成塌方甲道路中等等的灾情。水利乡公所呼吁乡亲持续通报活动地村长，并详细翕相、拍影片记录起来，方便管府甲公所安排救灾。记者金木山采访报道。